嗨，小朋友们好，我是漂亮的妹妹，我是调皮的洋洋。啊哈，小朋友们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这是漂亮的花儿。那你知道在哪儿能找到它们吗？下面呢，我们就去找一找。哈，这是一只小花园，花园里有好多香香的玫瑰。好香的玫瑰哦。这也是玫瑰，这也是玫瑰，玫瑰玫瑰正经开。花园里面小池塘，小池塘里荷花开。粉粉的荷花，鲜艳的荷花，紧紧的荷花，荷花荷花夏天开。在小花园里还有各种各样的菊花啊，小菊花挂帘子，小菊花玩雪球，小菊花像太阳，菊花菊花小天开。冬天的小花园只剩下坚强的梅花，哈哈，满树的梅花，不换人的梅花，雪一样的梅花，梅花梅花冬天开。我们的小花园这么漂亮，其他人的呢？我们来瞧一瞧吧。哇，大象的花园，好多高高的树啊！小鹿家的花园，好大的花园哦！小宝子家的花园，哈哈，好可爱的花儿。爷爷家的花园，拿了吧。花园里有好多东西哦。啊，原来大家的花园都是这么漂亮呀。花园里都有些什么呢？跟着我们一起念就知道了。花园，花园，花儿，花儿，玫瑰，玫瑰，荷花，荷花，菊花，菊花，梅花，梅花。现在知道了，我们的花园里有玫瑰、荷花、菊花、梅花这些花，一年四季轮流陪伴着我们。这么美丽的花，大家一定也爱护它们哦。小朋友们，再见。